国君上审，下君倾慕，愿以身为聘，迎娶后池上审。好了，今日就到此为止。此事尚有疑虑，不能妄下定论。陛下，没有查清楚之前，不能放他们走。申君，你这后生不必多礼。国君上审，下君倾慕，愿以身为聘，迎娶后池上。后池乃是他的心头肉，你这样求亲也太随意了一些。要不这样，你先缓几天再说。三妹，你也看到了，青木和后池的感情早已跨越生死，你就不要再折磨自己了。听二哥一言，就此放弃吧。我为了他断尽一身灵根，到头来还是换得一场空。这世间的情，我纵是拼尽全力，仍然抓不住。二哥，我累了。昭儿。